约翰来，伫旷野行洗礼，传反悔的洗礼，互人得到赦罪。从犹太地甲耶路撒冷的证人拢出来就近伊，认因的罪。伫约旦河对伊受洗礼。这个约翰穿路道门，摇下皮带，食草莓，甲山影的蜜。伊传讲，有一个比我较有权能的，缀要我来，就屈落来偷伊的话大，我也袂堪得。我捌用水甲恁行洗礼，伊要用圣神甲恁洗。当这一日，耶稣对加利利的拿撒勒来，伫约旦河对约翰受洗礼。迄时对水起来，就看见天离开，圣神亲像剪仔降临伫伊的顶面，阁有对天有声讲：你是我所疼的囝，我欢喜你。请陈美玲牧师讲道，题目是对约旦河到旷野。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平安。咱拢知影，一出戏剧，也是一个电影，伊拢敢若有一位主角。对四本福音册的记载，咱知影这位主角就是咱的主耶稣。四本福音册因的作者用无共款的角度互相呼应，来互咱看见救恩的真相。其中马太、马可、路加福音的形式是较瓦近的，所以因奉称作是强观福音。但是约翰福音伊的写作的方式较特别，所以咱若咧看耶稣伊做啥物代志，伊讲啥物话，咱拢会将马太、马可、路加这三本的福音册放做伙来比较。但是伫今仔日耶稣洗礼这段经文，马可所描写的，较甲即个路加甲马太伊所描写的有非常的无共款。但是咱知影耶稣洗礼是遐尔啊重要一个记载，但是马可伊较是用3言2语就带过去。另外，伊对行洗礼约翰的描写，甲对耶稣的描写，会当讲是平做，这嘛互咱会产生一个错觉，到底谁才是主角呢？其实马可福音真特别的所在嘛，毋若是这段。其他福音册所描写的、真详细描写的，马可伊无用真侪所在伫描写。亲像耶稣出世的故事，伫马太福音、路加福音拢有记载，会当讲是非常的详细，甚至有家谱，互咱感受到圣诞节的美好甲温暖。但是伫马可福音，耶稣一出场就是伊的洗礼。另外，耶稣国活了后，马太福音是用耶稣吩咐伊的学生大使命来做结束，互咱遮的读者嘛感受到讲，我家己嘛有即个使命感。路加福音内面，耶稣国活了后，伊伫以马忤学生来显现，然后出现伫众人的面前，吩咐因爱听候来领受圣神。甚至伫上无共款的约翰福音，伫耶稣国活了后，耶稣嘛有3摆问即个彼得讲：你疼我吗？这问题嘛好亲像伫问咱遮的读者。但是咱若看马可福音的结尾，就是16章，伊是结束伫遮的妇人人出去，离开梦就走，因为尿尿喘，也无人甲因讲啥物，因为因真惊。伫历史上找到上可靠的抄本，就是结束伫遮。马可福音就是结束伫遮。但是这种结尾会互人感觉讲太过软弱、无望望，竟然是一群妇女因就安尼走去啊！所以咱若看咱的马可福音16章的第8节了后，有一段的结论。学者认为这是早期的人认为讲这段经文看起来太过软弱、无气力，所以家伊加起嚟的。所以既然马可福音有安尼特质，有遐尔啊这种真特别的特性。为什么伫今仔日的教会日？今仔日的教会日是叫做救主受洗的日子。为什么伫救主受洗的日子要跟马可福音这段经文呢？跟其他3本福音册毋是较详细吗？这是因为对旧年2023年的大降节开始，教会经课表就进入3年一轮的义年。义年就是用马可福音来做主体，互咱透过马可眼中的耶稣来思想救恩的故事。
所以虽然马可福音无亲像其他福音册有遐尔详细的描写，甚至会互人会感觉讲有淡薄仔老草，但是伊显明一个事实，就是咱的人生毋是一个童话，毋是一个故事，甚至会当讲咱的人生是充满真侪的无了解、真侪的误解，甚至咱永远找无答案的一寡的问题。伫主耶稣过活了后，当时的学生嘛是安尼呢，因的未来充满无确定，因毋知影方向。共款，咱遮读圣经的人，虽然咱认捌上帝的话，咱嘛相信耶稣有过活，但是活伫不安的时代，活伫罪的内面，咱有时会感觉耶稣好亲像是离开我，无甲我同在。所以有可能咱的反应会甲遮的妇女共款。虽然知影耶稣已经过活，虽然听见天使对因讲耶稣已经过活，但是面对绝望的头前未来，因只有躲闪。但是马可福音嘛好亲像留一个空白来邀请咱要安怎来继续这个国外的故事？因为耶稣的国外还未结束，但是伊要安怎发展？就看咱遮的信徒要安怎来跟地，要安怎来延续这个故事。所以马可福音用一个互初代教会，也是咱现代基督徒感觉真争议的问题来做开始，嘛袂互咱感觉真奇怪。这个问题是啥？就是为什么耶稣爱受行洗礼约翰的洗礼？四本福音册拢有甲咱解说。当时真侪人来找即个行洗礼约翰，是因为因承认家己的罪，所以来领受行洗礼约翰的洗礼。但是咱知影耶稣无罪啊，为什么耶稣需要洗礼呢？所以其他三本福音册作者真努力来解答，亲像马太福音描写耶稣家己讲：“担请问我，因为咱合义就安尼来尽隆重的义。”马太福音的作者要互咱知影，耶稣愿意将犹太人看做亲戚安尼一个记号，来显明伫伊家己的身躯顶，来成做咱所有的人的模范。连耶稣拢洗礼啊，咱为什么无洗礼呢？另外，马可甲路加因嘛有记载，耶稣伫领受洗礼了后，有声音对天顶来讲：“你是我所疼的囝，我欢喜的。”这个马太福音记载讲，即个是我的囝，我所欢喜的，有淡薄仔无共款。马太福音是讲，即个是我的囝，但是马可甲路加是讲，你是我所疼的囝。这两个作者所描写的即个声，是亲自对耶稣讲：“你是我所疼的囝。”这就是伫耶稣咧讲，无论你未来拄着甚物款的代志。无论你是伫旷野受试探，无论你是伫服侍过程中受侮辱、互出卖，甚至伫十字架顶受着刺杀，我拢无放杀你，因为你是我所疼的囝。弟兄姊妹，我看到马可福音也是路加福音，即个你是我疼的囝的时，我嘛感受着讲，即段话毋若是伫耶稣讲话，嘛好亲像是对你甲我伫讲话。有真侪时阵，咱伫生活顶。也是咱伫服侍过程经历对人来的误解，对人来的无欢喜，甚至是攻击，也是咱因为咱所受信仰的价值观，所造成一寡人际的冲突，也是自我内在的一寡冲突。啊，我信耶稣啊，我袂当甲以前共款啊，安尼一寡冲突，也是咱服侍到非常非常的忝。啊，为什么我爱做遐尼济的服侍？也是咱捌因为义来受着压迫，这拢互咱感觉非常的孤单，咱想要放弃。但是当咱听到，当咱读到上帝对耶稣所讲的“你是我所疼的囝，我所欢喜的”，咱会当得到安慰，因为耶稣伊捌经历过这痛苦，上帝应允伊无弃杀，上帝应允伊要甲伊同在，因为伊是上帝所疼的囝。所以，望咱会当伫经文这真微细、会无共款的中间，咱会当看见上帝的恩典，
咱嘛会当看见上帝对咱的讲话。伫马可福音今仔日咱所读即段耶稣洗礼的经文，重点毋是放伫耶稣为虾米爱受行洗礼约翰的洗礼，因为马可是写马可福音互罗马人看的，所以家谱无重要，仪式无重要，重要是耶稣的工课。所以耶稣伫传福音进前领受洗礼，这是要带出伊的身份。所以唯一的主角出现啊，另外一位就爱退场啊。所以伫这段经文内面，敢若简单讲出行洗礼约翰伊的身份甲伊的任务。有一位比我较有关联的，缀尾我来，就屈落来讨伊的下大，我也袂堪得。我要用水甲伊行洗礼，我要用水甲恁行洗礼，伊要用圣神甲恁洗。当时有真侪犹太人来找即个约翰行来洗礼，但是行洗礼约翰的洗礼，甲咱现代基督徒领受洗礼归入伫主耶稣的名是无共款的。因为洗礼对当时的犹太人来讲是非常普通的代志，因平常因为律法的要求，嘛爱去行清气的礼仪。所以行洗礼约翰的洗礼对因来讲，甲平常因所清气的礼仪共款，不过是其中的一个。所以真侪人来找行洗礼约翰来领洗礼，但是约翰纠正因的观念。伫其他福音册，伫马太福音，咱有看见约翰骂遮的人讲：毒蛇的泪啊，一水只是恁闪避将来受气啊！哇！行洗礼约翰讲甲非常的严厉，意思是讲，恁遮犹太人啊，恁想讲恁来领洗礼洗清气就好啊吗？毋是安尼，恁的内心若无真实反悔，来我遮洗嘛袂当保证恁将来会当平安通过审判。所以约翰伊讲话是遐尔直接来插入人的心，但是佫有遐尔侪人来受伊的洗礼。这互咱看出，伊伫当时的犹太社会是非常有影响力的。甚至有人会去问伊讲：“你敢是迄个要来的弥赛亚？”嘛有人问伊讲：“你敢是迄个以利亚先知？佮历史上任何其他一位先知定身来到世间嘞？”约翰伫当时会遐尔互遮犹太人重视，嘛有一个原因，就是伊的出世。伫约翰出世进前，天使对伊的老母讲：“你要生即个囡仔，以后以色列后裔侪侪人活转来归主，就是因的上帝。伊要用以利亚的心神甲才能，行做头伫主的面前，互做爸活转心伫囝，互背义的人趁义人的智慧，为着主备办合用的百姓。”天使有安尼对伊的老母讲安尼的预言。伫约翰出世了后，伊的老爸撒加利亚嘛，互圣神充满，嘛讲出伊的囡仔将来任务。婴仔，你也要称做至悬的先知，因为你要行伫主的面前来备办伊的路，互伊的百姓对得着赦罪，就知拯救的恩。所以咱知影，约翰会当讲是一个传奇人物呢。伊对还未出世，到伊出世，到伊伫旷野替人行洗礼，伊会当讲是一个传奇人物。伊若是一个小贪的人，伊会当滥用遮物件来享受荣华富贵。但是咱看见约翰无安尼做，甚至伫耶稣出来传福音了后，伊就停止伊的工课。因为行洗礼约翰，伊非常清楚家己的身份。伊知影，伊对迄当时的人的洗礼，毋是真正得救的洗礼，是认罪悔改的洗礼。所以伊嘛讲出后一次的洗礼，才是真正的洗礼。有一个比我较有关联的，伊要用圣神甲恁洗。耶稣即个约翰知影，伊来是为着主耶稣来备办头前的道路，是为着福音来备办适合成长的一个心田。兄弟姊妹，咱知影，福音要伫一个人的内心成长，是需要有一个适合的土地。若无，就亲像耶稣所讲的譬如，当即个种子落伫石头地，
落伫路边、落伫刺皮内，就无法度成长。所以约翰来替耶稣来剪开头前遮野草、遮刺皮，将罗里的石头刷互走，互耶稣的福音会当侵入人的内心。但是遮个石头、遮野草、遮刺皮是伫讲什么咧？遮就是咱的罪。罪毋是做毋着代志，才是犯罪。罪也是伫讲，当咱抵挡上帝，当咱拒绝上帝，当咱离开上帝远远，遮嘛是罪。对当时的犹太人来讲，因的石头是甚物？因的石头、因的野草、因的刺皮，就是因过头接受律法，掠家己做义。毋过对伫咱现代基督徒咧，世间的挂虑、享受对家己过头的自信，这感嘛已经挡伫咱甲福音的中间，互咱无法度真正享受福音所带来真正的平安甲喜乐吗？所以这段话嘛是伫提醒咱，咱需要求主帮助咱拄起这个阻挡，因为咱非常的软弱，咱常常互这石头、刺皮挡咧。咱无想要读圣经，无想要聚会，无想要服侍，所想的只有家己。会当讲有种种的试探伫引诱咱，互咱的心渐渐互这野草石头来填满，已经无所在互福音来成长啊！莫怪咱无法度伫咱的信仰内面来得到快乐，咱灵心倒退，也认为讲我洗礼就够个，甚至开始黄面无看家己的罪。英国的神学家约翰·卫斯理，伊伫牧会时有拄着安尼一件代志。有一天，伊讲道煞，徛伫门骹口送伊的会友，有一位中年的女士向前对伊讲：“先生啊，我知影我是一个罪人。”这个卫斯理牧师就讲：“无毋对，你实在是一个罪人。”无想到，迄位女士面一变，活转身离开，行几步了后，佫越头气噗噗青因的传道先生。原来，伊讲家己有罪是客气话，哪会知影即个卫斯理做人非常的诚实严肃，毋知影回伊客气话，所以惹着即个会友非常的无欢喜。即位太太转去厝里想几工，哪想哪受气。就去找卫斯理，去到伊的厝，问伊讲：“先生，前几工你伫教会门骹口，为虾米当众人的面讲我是一个罪人呢？”这个卫斯理讲：“是你家己讲你是一个罪人啊。”这位女士讲：“我讲我家己是罪人会使，但是别人袂当讲，因为我实在比我的厝边好几啊百倍。那我是一个罪人，伊是甚物咧？”卫斯理讲：“伫世间有客气即件代志，但是伫上帝面前无客气即件代志。”讲了后，伊拍开圣经，照圣经所讲的问即位姊妹几啊个问题，但是即位姊妹拢无法度回答出来。最后，真正圣神感动伊，伊流落目屎，伊对卫斯理讲：“安尼，我真正是一个罪人，请先生替我祈祷。”卫斯理带伊跪落，认罪祈祷，了后伊也欢欢喜喜来离开。咱的心需要定定求主来摒扫清气，咱才会当专心悔改。因为这个世界太侪事物在影响咱，咱若无安尼做，耶稣基督的福音对咱来讲，不过是另外一种形式的宗教，对咱袂有任何的帮助。另外，这段经文嘛会当讲是耶稣出来传福音进前的一个备班。当伊领受约翰的洗，对约旦河起来时，耶稣看见天离开，圣神亲像剪仔降临伫伊顶面，阁有声对伊讲：“你是我所疼的囝，我欢喜你。”伫马可的描写内面，上帝直接向耶稣讲话，互耶稣看见天离开。接煞，这个声音嘛呼召耶稣进入旷野，面对另外一个新的挑战。
耶稣在世拢总有2摆，天拍开，上帝对伊讲话记载。第1摆就是耶稣的洗礼，第2摆是伫耶稣得要受难进前，耶稣带彼得、雅各甲约翰到伫山顶，耶稣伫遐改变伊的形象，规身躯发光。搁甲以前即个摩西也是以利亚做伙讲话，迄时嘛有声对天顶来出现讲：即个是我所疼的囝，我所欢喜的，恁着听伊。所以上帝有2摆的显现，互耶稣伫关键时刻得到勇气，会当去面对充满困难的未来。所以这嘛，互咱看见，耶稣的洗礼毋是结束伫迄种“你是我所疼的囝，我欢喜你”迄种真阳光的场景，因为圣神马上带伊去到旷野，旷野是一个芳远的所在。去遐受魔鬼40天的试探，所以咱知影洗礼毋是一个结束，伊是一个开始，是一个面对搁较大磨练的开始。所以伫真侪兄弟姊妹准备要领受洗礼进前，也是拄啊洗礼了后，拢会拄着一寡的挑战。20几年前有一个青年，伊准备要领洗礼啊，上课嘛上过啊。伫迄天要领受洗礼迄天，伊厝内人来教会，甲伊带走，因为因全家毋是基督徒，所以毋准伊领洗礼。一个大人呢，所以原本迄本要送互伊的圣经，洗礼的圣经，今仔日搁伫迄个教会的橱仔内面。嘛有青年甲我分享，伊洗礼了后。伊的父母嘛是强迫伊爱举香拜拜，因为因认为加拜一个神哪有要紧，但是伊非常的痛苦。所以洗礼无代表咱对答了后就一帆风顺，甚至有可能咱会面对搁较大的试探，也是引诱。但是马可福音真特别的所在，就是伊无亲像其他福音书的作者。其他福音书有记载讲，即个试探的过程、内容、结果，因为对马可来讲，这拢无重要，重要是耶稣已经得胜啊。有一个故事安尼讲，有一个少年人，有一栋真美丽、真水的别庄，内面拢总有10个房间。有一天，伊伫厝里，叩叩叩，有人来弄门。伊一开门，是主耶稣。耶稣讲：“我想要入来住，你敢要互我入来住咧？”少年人非常欢迎，讲：“欢迎欢迎！即间厝上好的房间是伫楼顶，即楼顶迄间房间有上好的家具，所以耶稣，我将上好的房间互你住，请你来，请你来。”第2天，阁有人来弄门，叩叩叩。少年人一开，竟然是魔鬼撒旦。少年人无要互伊入来，就伫门骹甲魔鬼拍起来。甜到暗时，伊才勉强将即个魔鬼杀出去。但是伊已经是无气力，精疲力尽。这时伊就想：毋对啊！耶稣毋是住伫阮兜，敢讲伊无听到我伫楼骹伫遐喊话吗？为什么伊无来帮助我咧？所以伊上楼去问耶稣。耶稣，我互你上好的房间，为什么你无帮助我？耶稣应伊讲：我的囡仔，伫这10间房间内面，你住9间，我干那住1间。这个少年人好亲像是觉悟啊！伊讲：对对对，主，我知影我毋对，安尼咱一人一半，你住楼顶5间房间，我住楼骹5间房间。第2天早起，阁有人来弄门，叩叩叩。少年人讲：一定阁是魔鬼阁来啊！我无想要开门，但是万一是别人咧，安尼我开一个窗，看一个就好。若是撒旦，我紧关门。竟然阁是撒旦！但是少年人想要关门，即个撒旦非常的奸巧，已经将伊的骹囥伫即个门洞咧。所以因2个人阁伫遐拍一工，到暗时，即个少年人甲勉强将即个魔鬼杀出去。将门锁起来，但是伊无气力，完全精疲力尽。伊佫想讲：毋对啊！我已经将一半的房间互耶稣住呢，
为什么耶稣无帮助我？伊就去找耶稣。耶稣，撒旦过来找我，我已经互你5个房间，为什么你无帮助我？耶稣讲：囡仔，咱来换一个做法好无？你将10个房间拢互我，然后你来住伫我的厝，毋是我来住恁兜。少年人跪落来，将大门的锁匙交互耶稣，讲：主耶稣，我现在将规间的厝拢交互你，对今仔日开始，我来住伫你的厝。但是第2天早起，叩，阁有人来弄门。少年人倒伫面床顶，烦恼到要哭出来，讲：嗨啊，魔鬼阁来啊！但是就即时，伊听见伊的门外有脚步声，行去大门口。少年人甲想着讲：啊，即时伊毋是厝主啊，厝主阁需要去开门，所以伊眯伫耶稣的后面，看耶稣开门了后会发生什么代志。无想到，当撒旦看见是耶稣徛伫门骹口，竟然毕恭毕敬讲：歹势，我弄毋着门啊！兄弟姊妹，耶稣是上帝所差来，要来帮助咱的拯救者。伊已经赢过试探，所以互耶稣来帮助咱面对试探甲攻击吧。咱的一生一定会拄着对约旦河即种真充满阳光，但是佫行到旷野爬远的即种困境的经验。伫迄个所在，只有野兽，只有爬远，你是要安怎面对咧？继续靠家己吗？无人会当帮助咱。但是当耶稣被办好伊家己。当耶稣有信心的同在，伊就得胜啊！咱也相信，当咱跟着耶稣，虽然无保证咱的一生非常的顺利，但是得胜的主一定会为着咱的性命负责任到底。但是你敢愿意将你的一生交予得胜的主耶稣来管理呢？今仔日是一年的头一个主日，盼望咱嘛搁一届伫主的面前决志。主耶稣，请你来入我的心，做我的王，请咱做伙来祈祷。全能的上帝，即时愿恳求你清气阮的心，互我备办好家己会当来迎接即个拯救者的来临，救赎阮的耶稣，也恳求你伫我的内心做王，掌管我的性命，互我无搁靠家己，互我相信你才是我真正的帮助者。也恳求圣神时刻伫我内心提醒我，互我知影我是属上帝的囝儿，我无属伫世界。伫你的引带下面，互我每一日会当过合主心意的生活，直到你过来。愿安尼祈祷是靠救主耶稣的名，阿门。